国外老哥正在水下给船舶清理藤壶，面对人类铁铲，藤壶很轻易便被铲除掉。但你可别小看了藤壶的威力，如果不及时去除藤壶，那么藤壶附着在船体上会增加船体的水动力阻力，导致船速减慢。被藤壶附着的制船不仅会影响渔船的航行效率，还会增加燃油消耗。因此，大家都会定时来清理藤壶。虽然清除藤壶非常耗时间，但这个过程实在太解压了。由于藤壶在海洋里没有天敌，因此它们连海洋生物都会寄生。一旦被藤壶给寄生，那么它们这辈子都别想甩掉。因此，鲸鱼只要看到人类渔船，便会游过来，让人类帮忙清除藤壶。